大家好，我是 Klaus。7月8号，日本前首相安倍晋三遇刺身亡，消息很快就占据了中国大小媒体的头条。有网友说，一个海外的新闻这么快就传开了，唐山几个受害者却一点消息都没有。这段时间，中国可以说没什么好消息，各地依旧是严格的疫情防控，唐山打人事件、河南红码，各地银行暴雷，还有不少恐怖事件等等。这次安倍的身亡似乎给不少中国人带来了一个久违的好消息，可以说是举国欢腾啊！社交媒体上一边倒的庆祝，还引起了外媒记者的提问，外交部不予置评，但这也是至少承认了中国人的集体狂欢。网友热评：我个人没素质，并不代表我的祖国。也就是说，即便是中国人个个都想和平世界，但也不影响中国是个爱好和平的国家。真是不明白这些人的脑回路啊！即便是有一些有良知的网友发一些逝者安息的话，都会被攻击，甚至全国各地的商铺因此庆祝促销，还有演唱会打出普天同庆、欢天喜地的标语，似乎忘记了疫情，忘记了身上的房贷，甚至忘记了刚刚被铁拳。网友大家救救我父亲代表杭州发来贺电，而他的父亲此时正身患结肠癌，没钱治疗。另一位网友不均统领也是一样的遭遇，打算晚上喝酒庆祝的他，实际上正忙于在网上为身患肝癌的父亲乞讨医药费。网友嘉年说，就算死10个安倍，日本人照样年收入人均50万人民币，年轻人照样天天逛世界，旅游免签，如走邻居，就业率90%以上，吃着最安全的绿色食品，看病全免费，孩子国家免费午餐，上学到大学为止，国民福利居世界前10名，科技世界前3。中国年年斥巨资向日本购买高铁螺丝钉、空调压缩机、汽车发动机、摄像机、芯片等，真不知月收入2000元以下的二逼80%幸灾乐祸，高兴个啥？辛可先生说，日本首相安倍晋三被枪杀，网上自然又是一片欢腾。可以想象，这些声音很快会传播日本，甚至或被特别解读，在此敏感时刻，会让日本人产生何种观念？会对本已脆弱的中日关系造成何种程度的打击？不要忘了，我们对日本的技术与产品依赖远超美国。如果把日本人彻底惹急了，跟我们翻脸，我不知道很多企业该如何应对。企业垮了，我们饭碗怎么办？不过，即便是有一些这样非常中肯的声音，也并不能改变什么。甚至是一些人还引以为傲。不少人甚至说，就算嘲笑日本人死，被骂没素质也是光荣的。不知道这些人有没有看出这个逻辑关系？在不嘲笑因为我是个人下面评论这些，那不是没把自己当人吗？中国人很多不把自己当人，但却希望别人把他当人。刑辩律师杜家谦说，这些问题是无需担心的，我们的百姓日子过得好不好不是最重要的，百姓自己也不在乎。我们有这群可爱的民众，与世界文明脱钩又何妨？与世界经济脱钩又何妨？对我们的百姓而言，穷是不可怕的，没有仇恨的对象才可怕。确实如此，中国大部分的老百姓还是愚昧的，在这种民族主义的仇恨教育之下，用发生在别人身上的苦难幸灾乐祸来忘却自己身上的苦难。网友刺回的厄运说，现在互联网上你国人最恨的几个地方，美国、日本、香港和台湾，都是改革开放初期对中国帮助最多的。不然你以为你是怎么从内循环随便死上亿到顺利跻身你求前排玩家？只靠你党和慈父就是头30年的样子。然而你国人永远搞不清楚自己该恨谁。的确，中国通过改革开放跻身 GDP 全球第2，靠的是什么？一是资金，二是技术，而这些主要是美日和港台提供的。日本帮助中国太多了，日本是中国最大的援助国，占全球对华援助总额的 66.9%。 在武汉肺炎期间，日本人踊跃捐款，而相反的，日本每次发生灾害，中国人都是一边倒的叫好。如果情况反过来，日本发生不幸，你到大街上公开为日本募捐，我相信会被打死吧。而中国人最爱的国家是俄罗斯，还有朝鲜、伊朗、古巴等，但他们给中国提供过什么？俄罗斯在中国有什么投资？给中国带来了几个就业岗位？这些国家都是吸血鬼，吸老百姓的血，在国际社会上给中共站台而已。但是中国老百姓的民族主义情绪被我党拿捏得死死的，该爱谁该恨谁都是我党说了算。
你以为中国人恨西方国家是因为历史原因吗？西方列强曾经欺负中国，日本也曾侵略中国，但这并不是爱和恨的标准。因为俄国以前也属于西方列强，是八国联军之中最凶残的，占领中国土地最多的。但是俄国却被中国从西方列强里面除名了。俄罗斯入侵乌克兰被描述成俄罗斯以一己之力对抗西方列强。很显然，中国人该爱和跟恨谁的标准就是爱独裁，恨民主。老百姓的大脑就这么愚昧的被中共玩弄着。不过黑暗中也是有一点光的，不少中国的反贼借此分享歌曲《可惜不是你》，映射为什么死的不是习近平，还导致了这首歌被下架。中国的言论自由真的是越来越不自由了。再说回安倍，作为政治人物，难免会跟不同的势力有利益冲突，不可能做到让每个人都满意。刺客为什么要杀他的具体原因不得而知，但是一个国家的领导人能遇害，也说明了民主国家的官员更接近于人民，因为他们本来就是民选的。英国的首相可以一个人骑自行车上下班，台湾的总统可以一个人在餐厅吃饭，本来就是民选的，没有什么必要怕老百姓。而且一个民主的政府也不可能无限制的把纳税人的钱花在政府官员身上，所以官员的人身安全自然不会像中国那样受到层层的保护。我敢说，要是中国的官员敢像民主国家那样，估计一天要死好几遍。我认为安倍不只是一个好首相，也是一个好人。他非常的务实，非常的亲民，探望老百姓双膝跪地。你可以说他是演戏，但是我觉得我党的领导演戏也做不到。他是日本最长的在任首相，他在任期间完善了日本的医疗、教育，彻底杜绝了日本的无偿加班现象，增加了日本人的社会福利。在中国发生疫情时，他带头日本官员捐自己的工资给中国。他无儿无女，不贪财，也不恋权，2次主动辞任首相。在任期间，他的夫人开了一家小酒馆为生，并自己当服务员。他在杭州 G20 峰会后留下给酒店服务生的签名字条，表示感谢。抛开一切的国籍和政治不谈，简单的说，他只是一个普通人，一个普通的好人。真心的祝福他在天堂得到安息。好了，下面进入网友互动环节。上一期视频我们分析了唐山打人事件的官方通报，官方以保护受害者隐私为由，拒绝让受害者发声。网友 Jerry 6说，谁说保护隐私就不能接受采访了？没听说过化名、打码和声音处理吗？网友 Ivan Johnson 说，以前谭嗣同说在清国生一个孩子就是给世上添了一个奴隶，如今在中国同样如此，甚至连奴隶阶级也内部分化了。网友黑星说，无需治疗自行离开有2种解释，一种是患者伤势轻微，些许擦伤或是淤血，只需要简单的清创止血即可，且患者意识清楚，可以自行离开。另一种是患者伤势太严重，无法进行治疗，患者亲友可直接自行带回处理后事。不过根据中国这种医疗体制下，随便一个身体不适去看医生，就会被要求挂水住院观察，不让患者掏出个几百几千都不好意思让患者从医院离开。基本上第一种真的不大常见，然后视频打得这么狠，不大可能只有轻微挫伤或些微淤血，且这事情已被官方定义为重大事件，我想医院也不想被牵扯进去，所以第2种的可能性更高。这位网友分析的非常有道理。好了，本次节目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点赞、订阅、留言和分享，我是 Klaus， 我们下次再见。